发七瓶的，发七瓶的啊，之前发五瓶发六瓶的老铁啊，主播跟您说声对不起了，因为咱家这个链接啊现在都已经发到了七瓶，厂家呢是 18.9 啊，到手是整整七大瓶，参加下单再给您做一个4块钱的优惠券啊，咱点开链接领券去下单，直接 14.9 到手是整整七大瓶。咱家这款蓝莓叶黄素软糖呢是南京同仁堂的大品牌啊， CPIC 太平洋保险承保的，咱吃着更放心。它适合什么人群呢，就是像咱平常眼干眼涩眼疲劳，经常 iPad 手机不离手的啊，经常在电脑底下工作，在强光底下工作的朋友啊，咱都可以去吃它。像小朋友呢爱玩 iPad 爱玩手机爱打游戏的啊，像老年人呢爱刷短视频爱看电视剧的，咱都可以备上一瓶蓝莓叶黄素汁软糖。它每个呢都是这种独立小包装的啊，像大人呢咱一天吃两次啊，一次吃3粒就可以，像小朋友咱一天吃两次，一次吃2粒就可以啊。味道呢是酸酸甜甜，特别好吃啊，就像吃了一个小糖果似的，蓝莓口味的。而且咱家这款软糖呢真实的添加了叶黄素酯，叶黄素酯呢是咱眼睛的一个保护伞啊，需要通过外界去获取，而且还特别添加了 DHA 藻油， DHA 藻油呢对咱这个眼睛啊特别有帮助。下面啊点开下方链接领券去下单啊，不是发五瓶不是发六瓶啊，是整整七大瓶，14.9的价格啊，整整到手七大瓶，厂家控价之后优惠券随时关闭啊，趁着这活动咱赶紧去留单，嘎嘎合适。